没想过会有这么一天，和平的伯克岛。什么？这是怎么回事啊？回来！你在做什么？肉丸！别走，快回来！龙到底都去哪儿了呢？我不知道。他们会去哪？礼物节炮仓。真是叫人沮丧。对啊，我本来想要跟我的龙一起过礼物节的。你在开心什么啊？难道不想念肉丸吗？我？哦，对，我好想念他。丸。鱼饺子，你饿了？这些都可以喂饱一条龙了。哦，一条龙。肉丸。小哥哥，你要去哪里？我也不知道。各位，哇，肉丸吐了一堆石头，哎。那不是石头，你的龙生蛋了。嘿，等等，这就是龙族离开的原因。嘿，大家都想念自己的龙，对吧？这可以当成礼物节的庆祝主题。原来是为了生宝宝。哎，这边你漏了一个。幸好不是在伯克岛上生蛋。